现在下班，现在下班，在停车场回家。现在停下来等红绿灯，这条路叫做 Wills Mill Road。
速的不够快，我们又要在红又一个红绿灯又要停下来了。这个就是 Randolph Road。终于轮到我们走了。然后来到这个红绿灯，就是 Independence Street， 一个左转。前面一个路口，十字路口右转。再过几家分店就到家了。这里就到了。
加给